好，来继续来看公民监督国会联名举办着票选的活动，后面将来选出着今年台湾国会相关的10大新闻，甲年度的代表字。今年选出的代表字是“猪”，这嘛当看出台湾人对内地甲食安的议题拢真关心。今日嘅这个竞选动片画面，立法院200人的飞来飞去，和这个台湾立法院登上国际媒体。 也是受到疫情影响，立法院加码纾困金。2020年要结束啊，台湾人民对一条甲立法院相关的新闻印象上深。由公民监督国会联名举办的10大新闻票选活动，今年第一名是立委集体收红包，第二名就是国民党立委伫议场内等200来，第三名是捷克议长，演出来是讲我是台湾人。国会正常，国家就正常。所以透过这些10大新闻，也可以让大家看到立法院大家民众普遍的一些在意的事情是什么。 那很遗憾，第一名就是我们立委收贿的这件事情，让大家引起非常大的一些关注哦。另外一个重要票选就是2020年年度的代表字，今年候选的字分别是台、书、体、头、青、灰、猪等有12字，最后想袂到是由猪中选。 国会诸事不顺，国会诸事不顺，立委要加油，立委要加油。看出来，对着内地甲食安的议题，民众拢真关心，嘛变成大家对今年立法院上有印象的事件。江督明嘛，期待民众对立法院的一举一动，拢会使好好啊检视。